好，因为在这个郑主席出访之前，其实这个《华尔街日报》有一篇报道是说，北京好像是非常期待这个郑主席在2028扮演一个角色，其实就是说他是期待他选2028了。那你怎么看？尤其他因为这一次去美国，大家有些人会解读是去面试啊，或是这个做一些这个考试，要接受美国方面的一些对于他的一些疑义的一些澄清。那2028的这个北京的期待的这件事情，旭仁兄一定很清楚。我个人觉得《华尔街日报》这个报道可能有一点点这个他的一些特定立场啊，因为我觉得我不认为《华尔街日报》能够了解北京的意向啊。这当然，这个他可能知道这个华府的意向，对，他可能是把它当成一个分析来看的。但是对郑丽文主席来讲，他的角色非常简单，他就是国民党主席。他的任务就是要2026跟2028，要让国民党重返执政。我觉得这个是毋庸置疑的。那可是，在过程之中，在这个所谓的2028的一个人选部分做文章，我觉得不是我们现在党中央的一些这个当务之急。我觉得重要是2026一定要选好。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对这个美国来讲，只要国民党能够继续稳住我们的这些地方执政，然后进一步，在2028跟民众党合作，有机会赢得政权，我相信美国也会非常重视国民党的声音。因为郑主席现在正在华府进行访问，那我们知道这几天又传出来，这个韩国院长也要到美国进行访问，而且也是 AIT 这边邀请的，就是非常积极的。譬如说当然跟黄国昌跟贵党是无关，可是针对在野党的声音，从黄国昌到这个卢秀燕到郑主席，然后到韩国瑜，非常这个密集，而且不间断的邀请去美国进行访问。你怎么看这样的一个安排？我是从正面角度来看，我觉得可见国民党在美国的心中的这些重要性大幅提升。就是过去10年都是民进党执政嘛。那美方跟国民党的交往相对比较少，但是从您刚刚提到的这么多的重要的领袖都访问美国，包含那个韩国瑜院长也马上要去了，就代表美国对国民党的兴趣以及这个重要性在大幅提升。那为什么呢？那这讲穿的就是国民党有可能2028执政嘛？是，因为国民党现在第一个，他在郑丽文主席上任之后，党内的这些支持者是非常的支持现在的这个郑丽文主席的路线。第二个，郑丽文主席又很成功的跟黄国昌主席很早就奠定了蓝白合的一个框架跟基础，这跟2023年蓝白合破局的那样的一个情势又不太一样。所以如果我是美国的朋友或是幕僚，我一定会提早因应这个情况，就是说国民党有可能跟民众党合作，在2028拿下政权。所以在这个时候，美国一定会想要多了解、多接触，甚至于跟这些可能2028的人选多这个互动。一方面也掌握国民党的想法，二方面也能够这个让这个2028如果变天，美国也可以提早做好准备。是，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美国常年的一些这个操作手法非常非常自然。这个是直接邀去，就是这个国民党台面上的政治人物，一个一个，包括了当然黄国昌之外，都被邀去华府直接面对面的进行沟通。那我们也知道，中间其实美台之间还有个 AIT 这样的一个角色。对。那这一次看起来是跳脱了 AIT 的这个角色，直接叫去不要用叫，直接请去美国做说明哦。那我们当然也观察到古立言的这个角色，因为古立言在郑丽文主席去美国访问之前也讲，我个人觉得是酸言酸语，就是说正好可以释疑一下这个国民党路线有没有做一些调整哦，然后向华府做一些相关的一些说明。我想问一下旭仁兄，你怎么观察 AIT 的这个角色？我为什么会提出这样的一个说法？是因为我们当然也得到一些讯息，是 AIT 跟民进党政府的关系实在太密切了哈。那很多一些讯息是单方面的讯息，那造成了一些华府那边可能是不是出现一些误判的状况？那华府就要直接去了解台湾民意的真正声音。事实上，我也曾经跟 AIT 这个华府的一个重要的官员也碰过面，我相信我感受到他们也很想直接来了解台湾的真正的一些想法跟民意。二方面，我们也必须承认，川普总统到现在完全没有任命 AIT 的理事主席，对，这是很罕见的情况。
表示说川普对台湾的了解跟掌握，他有他自己的想法。所以确实启明讲的没有错 ，AIT 传统的功能在川普的第2任，我觉得产生一些微妙的变化啊。当然，这个国务院的现在的这个国务卿 Rubio 怎么看待现在 AIT 的功能，我们不得而知。但是直接这些重要的郑丽文主席啊，直接请去华府，直接到华府去，直接跟这些负责的政策的人直接沟通。我相信他们有他们对台湾掌握的这个状况的一个评价。可能更急哦，想要直接知道，不是透过一些我讲白了就32-0，32-0就是那个是一个很重大的转折。对，因为相关的情资或者是判断，显然跟华府之前的掌握的不太一样。是，所以从那时候开始，他们就密集的去要求。对，然后包括因为对军购真正的一些意向的一些，譬如说美方的一些态度跟了解在野党的这些态度，也不用透过这个古立言或者台北办事处这边。我想他们想要直接抓。OK， 最后一个问题哈，因为当然包括了习近平川习会之后，川普的态度很明确的，不希望有人走向独立，这是他的一个用字，然后希望台湾能够，他也没有说维持现状，就是不希望有人走向独立。那可是我们政府这边刚有特别提到，在这个赖清德上面有一些想要打擦边球的这样的一个安排。最新的一个是有一个政治的一个决定，就是海峡论坛，是禁止台湾的县市首长去参与海峡论坛，因为毕竟对话是一个等于是地方政府的一个交流的一个管道。那陆委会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是禁止我们的县市去参与海峡论坛，我不知道国民党这边的态度是。这启明抓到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你从海峡论坛禁止所有我们的这个公务员去，乃至于到那个郑丽文主席访问大陆的10项措施中，有一个重要的上海跟福建的居民来台湾旅游观光部分，到现在也还没有进展。我个人觉得赖总统虽然嘴巴是把台独2个字拿掉，可是实际上做的是还是在禁绝两岸交流。这个两岸禁绝交流会对两岸未来产生很大的风险。所以我不得不认为说，赖总统还是有自己的一些坚持、政治的一些想法。即使在川普现在给美方直接给的压力之下，他有一些转折或是有一些退让，但是在实际的作为，您刚刚讲到的，包含陆委会的这些要实质中断两岸交流的这些作为，我个人觉得是很悲观的。表示赖总统还是朝向他心中的这些，不论是新两国论，或者是希望两岸不要来往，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他真正在做的一个布局。那这个部分可能美方不见得能够去完全能掌握得到，但是一旦两岸关系产生很大的变化，这些这个相关的这个布局都会浮现。可是薛教授你也提到，这个川普的个性是比较难以捉摸，他也可能会改变。对，譬如说他9月之后跟这个习近平，他可能会把他拿来当筹码。对，所以赖清德他的一个政治上的一些布局，还是以这个抗中保台，因为他的目标当然是2028的继续执政、继续连任嘛，所以他还是把这个棋还是掌握在他自己的手上。当他用了沈伯洋当台北市长，当他用了陈永新当监察院长的提名人，他就是还是牢牢的掌握住抗中保台的这样的一个主轴，他还是牢牢的掌握住。是，虽然整个国际局势当然瞬息万变，虽然到目前为止看得上川习会之后这个大陆跟美国之间的一些关系是获得一些疏解，可是真的也不知道这个川普会不会说变就变，所以这个我们就持续的观察当中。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